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相信小伙伴们都知道，我们国家拥有着无数令人流连忘返的美景，在众多美景中有这样六个公认的旅行胜地，每天就有超过20万的游客流连其中。长城之所以出名，不仅因为它是老祖宗留下来的宏伟工程，更是我们国家的一张名片。几乎所有到我国旅游的外国人都要到最著名的八达岭长城游览一番，并且每逢节假日，无论寒暑，长城都会被游客挤得水泄不通，场面堪比灾难现场了。鼓浪屿作为厦门最著名的景点，鼓浪屿历来都是文人墨客心之所向的地方，因为这座小岛不仅承载着美轮美奂风景，还承载了一批又一批文青的梦，承载了大陆对台湾岛的一份挂念。稻城亚丁，这是一处被抖音突然带火的西藏景点，这里有着白雪皑皑的雪山，也有着明镜一样透彻的海子。原本十分静谧，但自从被抖音带火后就开始变得有些世俗了，无论是物价还是门票都翻了番。不过即使如此，也有很多游客愿意前去游览一番。同稻城亚丁一样沾染了世俗的旅游胜地还有华山、三亚以及丽江，他们大都哄抬物价票价，引来游客或多或少的不满。尤以丽江为甚，因为过度的商业化开发，丽江已经完全变了样，失去了原本的风貌。然而尽管这样，还是有大量游客蜂拥而至，最火爆的时候一天甚至就接待了20万游客。为此丽江还不得不通过限制人口来缓解压力。对此小伙伴们有什么看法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